能看到外观吗？整个看一遍啊。这台车很典型的舒服，但是呢，我们一般 C 照是肯定开不了的。这台车呢，之前的定位呢，我觉得应该是给明星的保姆车或者在剧组里边拍戏用的更多一些。之前 GMC 已经不是很流行了 ，E450再加上一个超长的车身，才是现在的标配。带大家看看这里边到底是有多舒服啊！电动踏步，仪式感就来了。先听的这个450的这个声，呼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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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排气声，我操，真的好听啊！这就是大牌自吸的魅力啊！来进来吧。大结构了解一下啊，这个是3拓，这儿1拓，这儿2拓，这个是可以变成床的2张床。像美式的这种房车呢，一般都是用电和燃气结合来供能源的，像这些都是烧电，然后也可以烧气的，包括冰箱，其实都是燃气和用电两用的。他们的营地供电、供水、供气都很方便。这里边呢，来是一个独立的卫生间，还有独立的卧室，这儿还有小地毯。然后其实这个卧室这块呢是有一个小拓展，这个床的面积也够用的，非常舒服。这儿是一个完整的一个独立的卧室，这里边还有一些衣柜什么的，包括这儿有一个独立的电视，卫生间是主卧里边给配的，够用的。马桶应该是在这儿。纯美式的这种风格呢，其实让大家会觉得更豪华、更舒服一些。但是国内现在比较少，这种车型比较少，大家更追求的是北欧的简约风。在拿这种车型出来的时候，大家往往是感受到是年代感，但是舒适性真的是没得讲。